警用机车从巷弄呼啸而过，后方另一名警察骑车紧跟在后，没想到正要行经路口，悲剧发生。民众吓到大喊，因为骑车的女警竟猛力撞击行经车辆。近距离来看，第一辆警车路口刹车缓慢通过，第二辆虽然也有减速，但他却闯红灯，对向车辆刹车不及，直直冲撞。女警当场连人带车腾空旋转了整整两圈，喷飞720度，重摔在地。被撞民众抛出事故初判表，被认定警车没遵守号制，小客车则是听到警号没避让，但民众愤愤不平，不满咒责各半，控诉警方闯红灯，还认为自己没问题，甚至怒控车祸判定没交由第三方，官官相护。接获民众自杀救护案件，涉案警方在救护民众过程中，有依规定开启警示灯及鸣警笛。警方调出监视器，强调两名执勤员警行经路口皆有鸣笛警示，目前已经联系驾驶沟通车损赔偿，但双方没有共识，将转介调解委员会处理。记者黄一钧、黄玉兰，新北市报道。我是李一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